哈哈哈，天气真不错啊！不好了，我们不小心误入飞鸟的领地了，快离开这里！我看不清路了。我又来到墩墩熊修理厂，快帮帮我们，墩墩熊！吴美美还被困在车里。好多的飞鸟，来这里吃虫哦！跟我来维修车间吧。扫描车身，问题有3处。先把车身凹陷的地方修好，救胡美美出来。谢谢你，墩墩熊。好臭呀，一定要好好清洗一下。哎呀，食物上全是鸟屎。夹到垃圾桶里吧。再用带香气的干洗剂擦洗一下。变得香香的了。车身也要清洗一下。喷上专用的除臭泡沫。冲掉泡沫。清洗干净了。墩墩熊，我的天窗不知道怎么回事，合不上了。我来检查看看。哇，这可太糟糕了！快把卡着的石头弄出来吧。好了，现在试试关上窗户吧。谢谢你，墩墩熊。不客气，一定要记得定期检查哦。小朋友们，你们见过会移动的房子吗？它就是房车。房车有舒适的卧室、小巧的厨房和温馨的客厅。开着它，旅途中就可以在车上居住，就像是把家装在了车上。这个小家能让我们自由地探索世界哦。